这间卧室一发不可收拾了。嗨！啊！嗨！啊！到！阿波，怎么了？摔坏了没有啊？太过分了，怎么可以不择手段呢？阿波，你摔疼了没有啊？没事，别忘了我可是机器人，一会儿就好了。看不出阿波很能宽容别人吧？这让我想到北宋的一名大官，他以待人宽容而美名天下。好啊，那就给我们讲讲吧。故事是发生在北宋，当时的真宗皇帝有两位心腹大臣，王旦和寇准。王旦、寇准接旨，现封王旦为本朝宰相，封寇准为枢密院副使，钦此。谢主隆恩。呸！王旦算什么？也配当宰相？以寇某之才，岂可屈人之后呢？哼！寇大人息怒，下官倒有一计，可以杀杀王旦的锐气。说来听听。这是今天中书省起草的公文。王旦，王宰相，这次看你有何话说。皇上，说，这是新任宰相王旦的奏本。一定不错呀。啊，哪像出自宰相之手，气死我也！王旦，臣在。好一个王旦，你自己看看，这就是堂堂中书省起草的公文。这哪像是宰相的奏章啊！皇上恕罪，写这样简单的公文就会出现格式的错误，这要是传了出去，岂不是让天下人耻笑吗？朕养你们这帮人都白养了。臣等该死，望陛下恕罪。传朕的旨意，从今天起，中书省所有大小官员俸禄减半。大人，我看这是寇大人搞的鬼，他们应该明示后退回我们才对呀。这分明是他们有意在陷害我们，以下官看来，我们也该以牙还牙才对呀。毕竟是我们错了，格式不对，再怎么说都难辞其咎，今天算是一个教训吧。这大人可笑啊，可笑啊。李大人何事可笑啊？寇大人，下官听说王旦那个傻瓜教训中书省官员，说咱们将公文一事告知陛下是为他们好，你说傻不傻？大人，找到了，找到了。何事惊慌啊？这下我们可以出了这口恶气了，他们竟然也让我们抓到了把柄。大人请看这儿，这儿。这是哪里的公文？怎么会写成这样？是枢密院王大人那儿送来的。把公文退回，让他们修改，改好了再送来吧。啊！我三番两次刁难于他，可他却一点也不记仇。大度之人世上少有，我确实不如他呀。寇大人。哦，李大人，我正有话要跟你说呢。哦，大人。这是今天早上枢密院送给中书省的公文，王旦发现里面有错误，非但不向陛下告状，反而派人送回修改，真是惭愧呀！当初我真不该向陛下告状啊！我看大人不必自责，王旦他是别有用心的。我们不能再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了。大人，下官此次前来有事请示。哦，大人，听说您很快将至知天命之年了。哎，要不是你提醒，我差点忘了。枢密院重臣皆想为大人庆贺50大寿，特派下官为代表。下官已经替大人筑好了寿棚，只等寿辰之日大宴宾客了。这不妥吧？寇大人为国为民操劳尤多，这50大寿理应好好庆祝一番呢。那么这次有劳李大人了，只是不可图排场，热闹一下便可以了。好了，来人，备马。好，大人的50大寿，我可要好好操办操办。大人，下官特来向大人赔礼。啊，寇大人乃朝廷重臣，王某岂敢承受如此大礼呀？下官心胸狭窄，愧为人臣呐。
寇大人对陛下一片忠心，为人刚正率直，朝中无人能及呀！啊，惭愧呀、啊！恭喜大人，恭喜大人！各位，让我们敬祝寇大人，干杯！宰相王大人到，快快快有请！寇大人下官有礼了。王大人大驾光临，下官有失远迎，快请。好你个寇准，过河拆桥，你不仁，休怪我不义。干杯！他大宴群臣，还说要跟您皇上争高下，岂不是犯上吗？公公，出了什么事了？有人向陛下奏说，大人您做寿是想和陛下攀比，陛下大怒，要将大人贬为地方官了。我偷偷溜出来告诉您，就是想让您想想办法。谁在乱进谗言？站出来，寇某要当面对质。寇大人千万别意气用事，快想想办法，明天早上一上朝啊，陛下可就要宣旨了。这怎么办呢？地方官有大有小，寇大人若能当上有权有势的节度使，也不必在京城做官差。依奴才之见，寇大人立即写信给宰相大人，请他在陛下面前求情，让你担当节度使之职啊。寇某一心报国，有权有势倒非我所图，只是节度使一职还能施展我的才华。不过公公有话尽管说，只怕王大人不肯。公公尽管放心，寇某又非庸才，这个忙他不会不帮的，我马上就写信叫人送过去。我身为宰相，绝不受私人之托。啊！我看王旦说不定别有用心。李大人说的没错，王旦果然阴险。原来他的所作所为都是为了掩人耳目，让我放松警惕，好置我于死地呀、啊！上奏之事一定是他干的，守夜那天他不请自来，一定是来打探的，我真是不辨人心呐、啊！寇准接旨。寇准听旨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，擢寇准为武圣节度使，享有宰相之名，钦此。啊、谢主隆恩。你不要谢朕了，还是多谢王爱卿吧，是他极力推荐的你。啊。寇大人不必羞愧，陛下封你为武圣节度使是你应得的。大人，别。以你的能力才识，足以胜此重任。我绝不是因私情才举荐你，而是因为你确实是不可多得的人才呀。寇某一定不负所望。多年以后，王旦年事已高，一病不起，觉得自己不能担当宰相的重任了，他就奏与真宗，希望他能开恩宽恕寇准。寇准才智过人，为人刚正，又敢于真言进谏，这样的贤良忠臣是不可多得的呀。寇准当上宰相后，每天上完朝都要问候王旦，敬重他宽以待人，这就是北宋王旦宽以待人的故事。好啊，太感人了，古人况且如此，那我们一定也能做到。好，太好了，让我们重新开始吧。